你先把那个关掉。你今天有带他出门吗？还没。他们的接收指令就是只有尿，所以如果我们常在那边，来，来了，好，哇，红卫兵。那所以后来到现在都没有，到刚刚都没有吗？刚刚就有啊，我回来就有啊，就一直压他的舌头。嘿，海里，过来，应该去上课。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去听，就会知道说，哦，其实我们平常。来了，先不要舔我。坐下。你看，这就是错了。这样。我们都只能讲一次。什么意思？就过了。干嘛？所以我发现那些训练啊，自己这样看起来真的有去上过课，但是难道会？就是说，他每次吃可能只要这样一小格就够了，就是训练用、奖赏用的时候，都不用像平常一样给这么多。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有去上过课。意思就是平常大概这样子就很够了，就是要这样子，这样算很多。弟弟，看我，好棒哦！乖哟。走。他说啊，我们讲什么都应该要只有一次，而不是。